韩国最有名的两个唐人街，仁川、北城洞，这里是韩国最大的唐人街，在这看得到中国风的建筑物。以前住这里的大部分都是台湾华侨，炸酱面是在这诞生的。韩国人去这里也都会必吃炸酱面。这里保留以前的韩国街道跟房子，走一走散散步很舒服。首尔大林洞，这里是好像我在中国的感觉，是一个中国人的生活圈，没有特别的中国风的建筑物，但店家招牌都是用中文写。路上的人大部分都是中国人，跟仁川的完全不一样，真的很有趣的地方。有大林中央市场，都是在卖中国的东西，很多餐厅也是卖中国本地菜，一样唐人街，但完全不同的感觉的两个地方。